各位亲爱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咱今仔日所读到的经节伫以西结书34章。事实上，即节的经节讲简单也真简单，但是无一定逐个人读了拢会当了解。咱若搁来一摆来看见即个经节，伊所讲的，主上帝伊安尼讲，看我要本身找我的羊。耶和华上帝明明讲，伊本身要去找伊的羊。伊要亲像牧者去找着遐四散的羊，然后要将遐羊对密云乌暗的日四散到逐所在，将赶出去的，将离开的，伫迄个中间重新搁带伊倒来。这听起来亲像是一则真好所讲着，互人真有愿望的，亲像风赶散的，要伫迄个中间搁一摆倒来。伫经节内底甚至讲。伊讲伊要对逐国的内面住一支，迄个逐国的内面意思就是除去家己本身以外，四散伫别个国家的、别个所在的，要伫迄个中间搁一摆家己出。但是趣味的就是，到底是甚物人是流落伫迄个别国的所在？然后伊讲，伊也要伫以色列山遐个溪边境内一切通徛起的所在来拥饲。我想，若是读到遮，特别是伫94节，我要伫好好的草场养饲伊，伊的羊条要伫以色列原位的山，因要好好的羊条来倒伫看。所以讲起来，就是要有一个真好、真水、真互人欣赏的羊条，然后要有羊会当伫迄个中间来休。但是事实上，就算讲是早前亚伯拉罕的时代，也是到伫耶稣的时代，其实雇羊的，伊毋是将羊关伫羊条内底，伊嘛毋是伫羊场内底伫互草仔食草。羊仔伫地食草，羊仔是放伫山林咧食草，羊仔伫地食草，羊仔是伫山边坎坷的所在咧食草。无拄拄，逐只羊拢会当伫迄款亲像圣经内底所记载真好真水的羊条内底，伫迄个中间咧食草。亚伯拉罕的时代无，罗德的时代无，雅各的时代嘛无。咱若会记即伫顶个月捌读到一段的经节，讲着亚伯拉罕甲罗德，亚伯拉罕甲罗德讲，咱两个是亲情，所以毋通受计较。是有即句话，亲情莫计较，咱两个是亲情，毋通受计较。你甲我的下底遐个人，遐个奴仆，毋通冤家。所以你若要往正边去，我着往倒边去。你若要往倒边去，我着往正边去。咱两边分开，毋通伫迄个中间伫遐冤家。所以罗德伊着选着一个真好的所在，敢有人会记住？罗德选着佗？罗德选着离索多玛近的所在，选着迄个城市边好为水的所在。然后亚伯拉罕全选佗？全选另外一边山区的所在，但是无拍算。当因选了，上帝转甲亚伯拉罕讲。你对遮看过，所有你看到的地，拢总要赏赐予你。反正是罗德，伊最后是伫索罗玛、蛾摩拉伫迄个中间毁灭的时，伊伫迄个中间走出来。所以其实咱今仔日所读的以西结，即段的圣经节讲起来，亲像一个草场内底，亲像是一个真好、真舒适，然后会当自由、安全食草的所在。但是事实上并不是安尼。然后到第15节，伊佫讲起，主耶和华讲，我要互本身来养饲我的羊，要互伊倒伫去。但是16节，伊讲到一段足特别的经节，伊讲起失落的，我要找伊；受赶除的，我要带伊转来；受伤的，我要包伊；破病的，我也要医治伊。但是最后一句。独唯一的用的，我要对面伊。
亲爱兄弟，咱到底是看到一只啥物款的经验？羊仔受伤的上帝要照顾，但是羊仔伫迄个中间是肥的、勇的，伊颠倒要拄尾，伊要秉公扬翅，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款的竞争？其实咱每一个人，伫咱生活的内底，咱拢期待咱会当徛伫一个草地，安全，有通食。然后伫迄个中间会当养饲咱的家庭，养饲咱的后一代。我想咱真侪人拢有即种的愿望，但是事实上是甚物？事实上，伫你我咱每一个人的生活顶悬，咱拢是徛伫咱的环境中间，咱在挣扎向前。我毋知影咱敢看会出来即张相片，会当看出伊内底蜘蛛网无？其实我是咧翕迄个蜘蛛网吼，电脑看较清楚，即顶悬可能看较袂清楚。其实伊是一只大只的蜘蛛伫迄个中间，然后会当看到迄个蜘蛛网伫遐。即个蜘蛛网伫遐，我毋知影这是阮兜迄落粪扫桶边仔的蜘蛛网。因为即个所在就是囥粪扫桶的，所以粪扫桶若莫线无叮当，拢无代志。伊粪扫桶若一线，迄个网仔就会安怎？破去。若破去了，就停来。我想真侪时，咱每一个人的生活拢亲像安尼，咱伫咱所徛在的环境中间，无论你安怎叫，无论你安怎熬，无论你安怎做选择，无论你靠啥物款的所在，咱拢伫咱所徛起的环境中间，需要搁用咱心内所有一切困难，头前来行。咱人生的终点伫倒？咱拢还袂到。咱人生真正会当坐落来休困的所在伫倒？咱拢还毋知。但是伫即个过程中间，咱永远咧做一项事，就是咱一直咧追求咱生命的分量，咱嘛一直咧追求咱生命的价值。咱期待伫即个过程的中间，咱生命内底的分量是哪来哪济？无论是财富，无论是健康，无论是囝儿，甚至是孙仔，无论是咱周围的环境，或是咱人甲人之间的关系，咱拢期待咱是有一个真有分量的人，然后咱所讲的、咱所得到的经验，会当真做别人的帮衬，甚至是迄个中间来看见家己捌存在过的价值。伫过去有一出在讲起台湾经济繁荣一直在进步的影片，伊咧讲起一个建筑的工人，伊坐伫大楼的顶悬，还袂起好的大楼。然后迄个影片家翕，伊讲我虽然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建筑工，但是当伊伫大楼顶悬看落台北市真侪大楼的时，伊讲，迄下底滚啊倒，我拢捌参与伫内底。伊用遐个物件看起讲，你看，我存在有我存在的价值。台北市有滚啊栋的大楼伫起的过程中间，我也拢有参与伫。即个工头伫迄个中间，伊甚至讲，我不止参与着真侪大楼的建筑，我嘛伫迄个中间，将我下底遐个工人，因的家庭，互因的囡仔养饲到大汉。亲爱的兄弟，咱一直拢伫咱生命中间咧追求咱的分量，咱一直拢伫咱生命中间咧追求咱的价值，咱一直期待咱会当亲像伫草场顶悬的羊，会当好，然后搁较好。咱想要互咱家己成做迄个肥的、勇的，咱想要互咱家己成做一个有价值。好，爱搁较好，但是若是无的咧，咱嘛爱有。尤其是当咱人甲人中间开始比较，世界变做无共款。所以有人讲，有两种宗教袂当信，一个啥物话？有两种教袂当信，比较甲计较。当人开始比较甲计较的时，真侪物件拢会改变。
但是咱伫追求生命的分量甲生命的价值的时，咱无会想要有，咱好的还袂搁较好。然后咱想要找到一个真好势的所在，互咱停落来，咱会当好好享受咱的心，咱的人生。只不过真可惜，真侪时当咱想要坐落来享受咱的人生的时，咱常常发现，咱本来经好迄个环境改变啦，世界在改变，真侪物件在改变，真侪物件，互咱看见着真实世界中间的现实面，互咱伫迄个挫折，互咱伫迄个艰苦的中间，重新去认知讲，原来我毋是活伫我所理想的迄个世界，我是活伫即个现实的世界。亲爱的兄姐，当咱伫儿童信息内底伫遐咧讲起，主耶稣降生是为着啥物？可能对历史、对犹太人、对因过去伫旧约内底所看见旧约内底先知的应允内底是讲，救主降生要带来拯救。那对伫耶稣的迄个时代，对因来讲所代表的意义就是，即个救主弥赛亚若降生，会当带领咱犹太人、带领咱以色列人，重新去经历一个新个独立的国家。我想有真侪犹太人伫迄个中间咧期待，假使即个主耶稣真正亲像因听去的遐尼伟大，伊会当医治，伊会当赶鬼，伊会当甲当初时的社会，甲当初时掌权的会当伫迄个中间来对抗的时，假使若经伊起来做王，安尼是毋是咱以色列会当重新得到拯救甲头人？当耶稣要降生的时，其实世界人并无平安好势。咱既然互会当一个拯救人类的人，伫迄个马槽内底出世，咱既然互一个会当改变人类的历史、甲改变人类命运的人出世伫马槽内底，包括到伫今仔日嘛共款。咱隔壁有一个天主教。伫迄个中间，每一摆只要到圣诞节的时，我一定看过人尔吼，吊一个单啊吼，真大迄个布条出来，啊写啥？写讲将耶稣留伫圣诞节的中间。意思是啥物？意思当咱咧欢喜过圣诞的节的时，咱会期待圣诞老人，咱会期待。囡仔摕双鞋啊，然后伫暗时的中间放好，期待明仔载透早内底有一个啥物圣诞礼物。但是咱真正有备办心，有备办好势，要伫咱圣诞节的中间，犹原有耶稣参与伫咱生命内底。其实咱拢伫无完美的中间要追求完美。咱拢期待伫咱所徛在的环境内底，会当有主耶稣来，然后完成我迄个做袂到的愿望。但是我毋知影，咱最后的结果到底是啥？假使若通过圣经来看耶稣的降生，事实上耶稣的降生以及结局是互犹太人非常失望。犹太人对耶稣的降生，第一个无承认，第二个无愿意。所以，直到耶稣降生所带来即个好消息甲恩典，是临到伫啥物人的身上？是临到伫犹太人以外人的身上。耶稣为着犹太人来降生的即个意义，最后犹太人无得到。但是得到耶稣降生带来拯救的恩典，是犹太人以外人伫迄个中间得到。为虾米？因为咱伫无意中的中间，才看见原来还阁有一个人愿意听咱、带咱。亲爱的兄姐，当咱无期待伫咱生命中间会当完美的时，
咱拄着一个小小看的物，才会当互咱伫迄个中间感谢耶稣。有诶人咧问讲，什么会是幸福？有诶人咧问讲，你信耶稣要创啥？有诶人可能会感觉信耶稣是为着要解决咱人生做袂到诶事，但是事实上，咱人生做袂到诶事，就算讲咱信耶稣了后，咱永远有可能做袂到，咱有可能达袂到。但是当耶稣伫咱诶内底成做咱诶拯救诶时，互咱用一个无共款诶态度来看咱诶人生。有人咧问讲，什么是幸福？幸福不在于你有偌济物件，但是幸福在于你用什么款诶态度去看，佮享受你所有诶。什么会是幸福？若是伫箴言内底有一句话，伊讲：家财万贯，佮有三钱，袂值得一块饼干，佮有安静。伊的意思是讲，伫一个厝内是家财万贯，财富非常济，金银财宝用袂尽的情形，总是伫内底吵吵闹闹。若是安尼话，袂值得伫一个善享的人的家庭内底，干那一块饼干，但是大家好好相做伙。亲爱的兄弟，咱来到教会到底是为着啥？教会为着啥物人来设？今仔日教会伫台湾内底所产生的意义，甲对一阵移民来到伫加拿大意义，敢有共款？今仔日咱会当移民来到伫即个所在，是上帝的恩典，上帝的带领，也是咱愿意伫即个中间，咱所徛起的世界，来超找一个好，搁通安然徛起的所在。可能对真侪人每一个意义拢无共款，但是今仔日当咱伫即个中间点第二支蜡烛，在迎接主耶稣降生的时，共款要问即款的问题，咱的心内有准备好，要互主耶稣降生伫咱的心里以及咱的家庭的内底。咱用什么款的心情在迎接主耶稣的降生？尤其是对伫一阵移民内底，主耶稣伊所代表的意义到底是啥物？咱爱的到底是啥物？若是今仔日，咱会当备办咱的心，接纳耶稣伫咱中间的同在，因为今仔日伊为着你，为着我来降生。但是主耶稣的降生，真正会当互咱伫迄个中间重新用无共款的角度来看咱所有的物件吗？恐惊只有咱的心内备办好势，咱才通真正得到。主耶稣降生上界大的礼物所带来，对咱来讲到底是啥？是因为主耶稣的降生，所以咱有一个团体，也是咱有主耶稣的降生，所以咱有一间教会。因为主耶稣的降生，所以咱有机会通献诗。因为主耶稣的降生，所以我会当伫遮做牧师。我毋知这敢是上界大的礼物，但是独独唯一我知影的，主耶稣所带来上界大的礼物，是人性命的改变。独独只有人性命的讨伐，生活顶悬的喜乐，才会当透过主耶稣，互咱领受甲享受伫伊内底的平安甲喜乐。主耶稣要找的羊，毋是迄个肥的，毋是迄个勇的。主耶稣要找的羊，是迄个四线心无当去的。主耶稣要找的是愿意听伊的声，降服于伊的。主耶稣所做的，有可能甲咱心内原本所想的无共款，总是独独只有咱正当降服伫伊的面前，咱才徛会在。你享受着你的生命，
你伫每一暗，你所困的心，你所想的是啥？愿上帝透过主耶稣赏赐咱即个礼物，互咱的心欢喜，互咱的心喜乐。就算讲伫即个纷纷扰乱的世代，咱犹原伫遐享受快乐，咱三角会记得。向阮的天父上帝，阮伫你的面前，搁一摆摆咧阮的祈祷，因为阮知阮会无够赢，因为阮知阮每一个人拢有一份期待，要来到伫你的面前，恳求你成就。阮每一个人拢有阮上爱行的路，阮每一个人拢有阮意爱的所在。主啊，总是当阮哪久，哪伫即个世界，哪现实的时，阮才发现，原来你降生，毋是为着做王，互阮伫即个中间通做大。原来你的降生，是爱阮人甲人、人甲上帝之间通会当和好。主啊，阮恳求你，互阮无得罪你。阮恳求你，互阮伫即个中间三角自责的时，奉主的名自责，阮就奉主的名来听阮的兄弟姊妹。主愿阮伫即个所在所做的无够额，阮所做的亏欠，阮所做得罪人的人，得罪上帝。主，愿你通过你的降生，搁一摆来消灭所有一切阮的过失。主，阮知你来，毋是要为着互阮请赢，但是阮知你来，为着互阮会当得到平安。愿阮伫即个中间点第二期大降节，主即个腊节的时，主互阮心内搁一摆来陪伴，陪伴你的降生，陪伴阮人甲人的和好，陪伴阮所有一切欠缺，陪伴阮的无够额。安尼祈祷感恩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